真没想到今天在东京居然看到了3年一遇的花火大会。今天我更是早早的就起床了，因为我还有几个便当没有做完，先把最费时间的饭团给做了。米饭里面我不仅放了香油，还放了海苔芝麻碎作为调味，怎么来的就怎么给我回去。因为我今天准备做2种饭团，第一个是芝士培根饭团，第二个才是美乃滋火腿饭团，所以火腿是第2步的时候才能放的。我原本还以为用不完呢，没想到。当然，芝士培根饭团里面我还会放一点火腿作为内馅。我蒸了真的是满满一锅的米饭，没想到竟然用完了。做了4个大的饭团之后，我把火腿直接全部拌进去，然后加入致死量的美乃滋，一定要多多的才好吃。中间因为海苔碎不够了，我又放了几片海苔进去。全部整完之后就进行我们的组装环节。还有烤的牛奶小方也不能忘记了，大家也可以根据我上一期视频的教程来做，非常好吃，就像是嫩滑的蛋挞液一样。芝士培根饭团是要煎一下，然后再撒一些料汁上去的。中间我还炒了1份冷面，然后就大包小包的赶紧出发了。不知道是不是我的错觉，我感觉今天的车站人格外多。其实到下面的时候已经隐隐约约的可以看到有几个穿浴衣的人了。换乘之后再坐一站，我们决定去人少的一边。今日份的 OOTD。去看花火大会之前一定要买一个水，要不然会渴得要命。但由于我们几个都带了便当过去，一瓶水都不够喝。除了水之外，我还买了1份炸鸡排，因为1天没吃饭了，我怕我直接饿晕在那儿。就是店员把口味给我拿错了。等我们全部汇合之后，已经马上就要开场了。我们去的有点晚了，都没有站到好的位置。从高处往下面望去，密密麻麻的全是人，我们都不知道该往哪里坐了，只能跟着人潮一起走。5、4、3、2、1起！边看烟花边吃东西，简直不要太美了。没想到都准备走的时候，主办方又来了一个结尾彩蛋。这是足立区3年来第1次成功举办的花火大会，因为前2年都因为暴雨而取消了。不得不说，我觉得这是我在日本看过最好看的花火大会了。烟花直接在脸上绽放，那种美是用手机都拍不出来的。就是带的东西有点沉重了。忙碌的一天结束了，拜大家，我们下期再见。